1953年7月，中国、朝鲜、联合国军三方在朝鲜板门店签署了停战协定，漫长的抗美援朝战争落下帷幕。联合国军靠着强大的武器和恐怖的军队规模，赢得了很多战役，却没有想到败在了中国手上。战争结束了，但对于联合国军中不少军人而言，他们的噩梦才刚刚开始。朝鲜战场给他们留下了挥之不去的阴影。几年之后，英国出现了一组统计数字，朝鲜战争之后，英国军队中多了上千名精神病人。也有人做了对比分析，朝鲜战争结束后，英国所有参战人员之中，罹患精神病的概率达到了 3.5%。 当年许多中国军人看到这则消息还错愕不已，论战争的艰苦程度，志愿军可比联合国军苦多了，怎么志愿军的精神状态没问题，养尊处优的联合国军反而被打出了精神病呢？这正是双方的差距所在。说起来，在英国军队之中，精神病其实一直都是常见话题。在二战结束之后，就有人统计过，英国军队中精神病人的概率达到了 0.1%。 还有一组1815年的数据显示，在英国皇家海军之中，每1000个士兵中就有一个人是精神病患者。也就是说，在英国军队之中，精神病甚至成了一种传统。当然了，军人的精神压力的确比一般人大，面对战场上的刀光剑影，人的精神或多或少受到一些打击是很自然的，战争创伤后应激障碍也很常见。朝鲜战争之后，不止英国人，许多美国人、澳大利亚人和韩国人也都不得不进行长期的心理疏导，可英国军队的精神病发病率还是高得有些吓人了。关于英国士兵的精神状态，可能从19世纪已经出现端倪。那时皇家海军之中士兵的精神病高发病率已经引起了很多医学专家的好奇。经调查研究之后，医学专家认为精神病频发主要是因为英国的军旅制度极其粗暴。在资本机器的运转下，当时的英国正处于疯狂掠夺的状态，而士兵是为这种制度服务的工具。所以当时的英国皇家海军冷漠的不见一丝人情味，上级欺压下级的状况随处可见，甚至同级之间也互相欺凌。英国政府对此情况视而不见，对他们而言，只要士兵能创造价值，那么精神和肉体受到一些创伤，他们根本就不关心，所以便导致军队内的风气进一步恶化。在这种环境下成长起来的士兵，其本身的性格特质更接近于强盗，过度的压榨又使得他们的生活条件极其艰苦，很多士兵靠着腐烂的奶酪度日，船上经常爆发大规模的传染病。另外，军队内的体罚措施十分严重，上级可以随意抽下级的鞭子，有些士兵是被活活打死，扔进海水之中的。在这样的高压之下，士兵们无力反抗上级，于是就只能把怒火对准敌人，造成了英国军队残忍好杀的氛围。在资本主义大扩张期间，英国的对外战争从未停止，所以士兵们只能一代又一代在这种扭曲的环境之中生存，习惯成自然。到最后，谁也没有提出去改变这样的环境，反而逐渐被环境驯化。所以在那个时候，英国军队之中的很多士兵，他们的精神状态早就脱离了正常轨道，精神病的爆发也只是时间问题。而且随着时光的流逝，全球迎来了一战和二战，在这两次战争之中，英国都投入了大量的兵力，两次世界大战的残酷更是让精神病人的数量激增。二战结束之后，英国士兵们已经身心俱疲，不想再打仗了，可是无休止的战争依然在等待他们。1950年朝鲜战争爆发，美国很快绞尽了朝鲜的政局。此时的英国已经不复日不落帝国的荣光，为了保证英国的利益，英国毫不犹豫地和美国一起来到了朝鲜战场。而这就意味着众多刚刚经历过二战、心理创伤还未复原的英国士兵，又被迫再一次面临战场的血雨腥风。政府的这一决定在国内引起了强烈的抗议，不少人走上街头，高举写有反对字样的牌子，勒令政府停止这样疯狂的行为。可是英国政府此时所渴望的只有战场上的利益，所以他们毫不犹豫地把这些已经出现心理问题的士兵送上战场当牺牲品。但如果以现代的心理健康标准来看，这些人其实已经不适合上战场了。当年的数据显示，英国在朝鲜战场投入8万人，其中就存在接近2000名精神病患者。这些精神病患者表面看上去或许没什么不正常，能够自理，能够正常的与人交流，但其实他们个个都患有严重的战争创伤后应激障碍，极富攻击性，有重度的躁郁倾向、自毁倾向。许多人要长期的靠酒精甚至毒品来麻痹自己的精神才能继续生存下去。这些人上了战场就是定时炸弹，
而且让他们上战场，对他们本人也是极度不负责的。但是英国政府却依然没有在意这个问题，反而堂而皇之地在这些人身军档案上写上了身心健康等字样。但很快军营里的状况让英国高层傻了眼，因为精神病人的数量以每月数百人的速度激增，他们不得不把一些重症患者送到日本去进行治疗，因为这些人的行为已经完全失控了。可是到底为什么会这样？要知道上战场的也不止英国一家，可经历与英国相似的美国也并没有严重至此。两国之间的差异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分析角度。人们发现美国兵的精神问题出现原因是比较直白的，主要就是因为对战败的恐惧。在几次大溃败之后，美国兵已经是风声鹤唳，草木皆兵，一声口哨都能让他们陷入精神紧张的地步。以上这些原因被当时的医学专家归结为战争应激以及过度疲劳。但是英国军队并没有出现过度的战争应激，而且他们被中国军队进攻的次数要远远低于美军，所以英军之中精神病频发的原因要比美国更加复杂，也更令人唏嘘。从直观的角度来看，英军刚进朝鲜战场就遭受了恶劣天气的影响，从那时候起便已经出现了小规模的精神病爆发。毕竟英国和朝鲜之间的气候相差太大，刚刚从二战战场上抽离和家人们团聚没多久的英国士兵忽然又被投入到这样的严寒之中，心里出现落差是很正常的。让当年的英军战地医院感到奇怪的是，许多因为冻伤被送来的士兵都不同程度地出现了呕吐、浑身发颤、精神恍惚的问题，这似乎不仅仅是严寒所致。几十年之后，随着医学的进步，人们才渐渐意识到这其实已经是战争创伤的警告。患病住院让士兵们内心对于战争的厌倦进一步被催化了。当时有战地医院向英军高层送去了一份报表，上面显示战地医院中有一半的伤患其实本身是心理疾病患者，如果不帮助他们克服心理阴影的话，他们是很难再适应战场的，最好的办法是把这些人直接送回国内，让他们远离战争。但是这样的恳求再次被英军高层无视了，他们对医院以及士兵都发去了强制的命令，要求他们在最短的时间内恢复战斗能力。政府的漠视让英军失去了最后的救命稻草，无论他们如何哀求，最后还是要被拖上战场。心理疾病没有得到及时的根治是最大的原因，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是当年在英国军队中普遍存在厌倦战争的情绪，这和美国军队的氛围也是不一样的。虽然后期美国不少士兵也已经产生了逃离战场的念头，但是在前期他们对中国没有充分的了解，所以都认为这是一场必胜之战，因此每个人都表现得相当热血沸腾。但英国军队从一开始就死气沉沉，如果说美国的年轻人还能从这场不正义的战争中获得些许的国家荣誉感，那英国士兵简直是无法从这场战争中得到任何正面的反馈。毕竟当时的英国已经日薄西山，即便朝鲜战争中联合国军一方胜利，英国也分不到足够的利益，只能吃美国的残羹冷饭，即便是少数的利益也会流入到政府官员的手中，而对英国本身的发展却并没有多大的作用。要知道绝大部分参战的人都只是普通人而已，如果一场战争只会给他们带来伤痛却带不来任何正向反馈的话，那么他们对于这场战争必然是极度厌倦、极度没有信心的。英国的厌战、畏战情绪很早就被志愿军察觉到了，因为一开始联合国军之中英国士兵的比例不少，但是他们却没有表现出与人数相符的战斗力。我们和美国军人作战的时候总觉得对方很难缠，虽然他们在战略战术方面表现不甚优秀，但是至少在争夺阵地的时候他们还是很拼命的。英国士兵就完全没有表现出来一丁点想要打仗的念头，每次只要战场上一出现对他们不利的局面，他们的第一反应就是掉头逃跑。当然对于志愿军而言，绝不会因为敌人逃跑了就不打，毕竟放虎归山后患无穷。于是当年的场面是战斗意志最强烈的中国志愿军对上了战斗意志最薄弱的英国士兵，战争的结果几乎一目了然，英国军队被打得溃不成军，每一个英国士兵面对志愿军都非常绝望，而绝望之下他们想到的策略是继续逃跑，直到战争结束。这种鸵鸟心态让英国军队内部的氛围更加压抑了，很多英国士兵都想要偷偷的逃跑，当然这样做多半是会被长官抓起来受到军事法庭严厉的审判，逃又逃不掉，打又打不过，英国士兵当时的境地的确十分绝望。当然
还有压垮他们精神状态的最后一根稻草，那就是中国志愿军的强大。在来到朝鲜战场之前，虽然他们的情绪已经极度低落，但至少他们觉得面对的对手是中国和朝鲜两个弱国，所以无论如何会打赢的。但来到战场之后，他们才发现中国可比他们想象的要强大得多。他们的坦克和飞机有时候甚至会被中国志愿军的步兵追着打，英国士兵对此毫无还手之力。他们本以为可以在弱小的中国身上找到一点日不落帝国的尊严，却发现原来英国真的是最差劲的那个。本来英国的国民自尊已经在二战中被打得粉碎，如今在经历一次抗美援朝战争之后，他们的自尊心已经彻底跌落谷底，随之而来的就是精神上的崩溃。尤其是到了1951年年底，英国军营内大量的精神病患现象已经是遮掩不过去了。因为在这一期间，志愿军的战斗力又得到了增强，我们打破了美军的封锁，建立了坚如磐石的后勤运输线，大量的火炮被运送到了前线，敌人无法再对我们进行大规模的火力压制了，这进一步刺激了英军的神经。因为过去他们还可以凭借武器对我军进行防御，哪怕逃跑内心也有点底气，可现在我军的炮弹直指他们的大本营，他们怎么逃也逃不过去。在这种情况下，所有的英军士兵都是每夜噩梦连连，不得不长期服药来稳定精神，镇定剂一类的药物成了当年英国军营里的硬通货，直到战争结束，他们的精神状态依然是如此脆弱。所以英国军队为何在朝鲜战场上屡战屡败，原因似乎也显而易见，怎么能指望这样一群精神病人去打胜仗呢？英国的医学专家总结，英国士兵的精神问题一半来自于自身，一半则来自于志愿军的打击。如果志愿军没有那么强大，说不定英国人的精神疾病会不治而愈。然而他们轻视了对手，依旧一意孤行，要进行这场不正义的战争，所以最后落得如此结果也是自作自受。而这些在战争中一而再再而三受到严重精神刺激的士兵，他们在战后的生活也难以保障。在英军残酷的制度之下，一个已经失去战斗力的士兵只能被扫地出门，自谋生路。可这其中的绝大部分人已经在军营度过了自己的大半辈子，离开军营之后他们也没有任何谋生的手段，只能沦落为社会的最底层。少部分人或许能得到政府的救济，可是那些微薄的救济金恐怕连买药都不够。英国政府也很清楚，抗美援朝战争是一场非正义的战争，而且他们没有成为胜利者，没有可以吹嘘的资本，所以英国政府只想让民众尽快把这件事情忘记。即便那些英国士兵在战场上付出了惨烈的代价，英国政府也不愿承认他们为国家战斗过的事实。高层踩着英国士兵的鲜血继续飞黄腾达，而底层的士兵们则带着终身的精神疾病逐渐被人遗忘。对英国士兵来说，朝鲜战场上发生的一切是彻头彻尾的悲剧。英国士兵在历史的车轮之中成为了被国家和社会残忍抛弃的人。